平平无奇的施工现场竟发掘出东吴高等级墓葬，村民口口相传的孙家坟埋葬的究竟是帝王权臣还是某位皇室亲王？薄葬盛行，为何偏偏这座大墓奢靡浮华？超乎寻常的厚葬背后有着怎样鲜为人知的历史真相？经典传奇即将为您解密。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我是幻之。我们的节目正在金视频 APP 上同步直播。今天的故事呢，得从2005年发生在南京市江宁区上方镇中下村的一件怪事说起。当时中下村的一条道路正在施工，挖掘机在工作的时候突然碰到了一些不寻常的东西。什么呢？是青灰色的砖块。这个砖块明显不属于这条道路啊，哪来的呀？上方这个地方发一个大墓，我去了一看，施工队呢还正在施工，他们围了十几个人在那儿。考古工作人员很快就对这座墓葬进行了勘探，这一勘探不得了啊，这地界竟然埋葬着一座古代的大型的墓葬，真是奇了怪了，此前也没有听说过这儿有古墓啊，更别提是大型古墓了。哎，当地人可说了，有呢，我们这个地方原来就是个坟。根据我们这个口碑调查的情况啊，得知这个早年啊，这个上方墓啊所在地啊，那个是说一个土丘啊，这个土丘当地人啊，这个习惯称它为孙家坟。什么？孙家坟？考古专家们一个一个兴奋了。您要知道，就在村民们所说的孙家坟附近，曾经出土了好几个大型砖石墓。虽然墓主人无从稽考，但是当时的专家们已经判断出这几座墓葬都是三国时期的了。也就是说，孙家坟呢也有可能是三国时期的墓葬。您想到了没有？没想到，再琢磨琢磨，三国时期，江南这个地界，孙家大型墓葬，啊，我恨不得把冯小刚导演的表情包拿出来，还有谁啊？吴国皇帝孙家呀！当然也先别太兴奋，毕竟这才刚刚开始勘探，具体什么年代、什么人的墓葬，这一切的一切还需要考古发现来证明。走，去现场。发掘展开之后，考古专家很快就发现了第一件可以断代的物件，什么呢？您刚见过的就是最初出土的那些个青灰色砖块。您瞧啊，其中有一方特别巨大的，它边长有1.16米，顶面呈正方形，石块的中央还雕刻有方块，方块内有人形纹饰，其头上有一角尖锐笔挺，它胡须飘逸，身体的两侧呢是一对翅膀展翅欲飞。这块明显不同于其他砖块的巨大石块，是干什么用的呢？专家说了，这呀叫覆顶石。覆顶石的作用一般来说是分塞墓葬顶部的那一个部位。一般来说，我们在四隅圈顶式穹窿顶或者是四边圈顶式穹顶等，都会发现这个覆顶石。这种穹窿顶墓是流行于什么时期呢？六朝时期。由此，考古专家们推测，这座大墓很有可能是一座六朝时期的高等级贵族大墓。对历史感兴趣的观众肯定知道，六朝是中国历史上一个特殊的时期，它指的是三国至南北朝中国南方的六个朝代，即东吴、东晋、宋、齐、梁、陈。这六个朝代都以今天的南京为都城，所以南京啊也被称为六朝古都，不是？听见没有？东吴也在这个范围之内，这完全符合大家伙对孙家坟的猜想。不过这个断代范围呢还是有点大，能不能再精确一点呢？能，您往这儿看。这是考古专家在甬道里发现的一些个青瓷碎片，尽管破碎的比较严重，但是经过专家们的耐心拼接，一件件纹饰精美的青瓷器物被还原了出来。您瞧啊，有青瓷马、双膝冠、四膝冠以及双领冠等等。上方墓出土的瓷器数量比较多啊，这个比较精美。那么根据它的器型啊、器物的组合以及装饰啊，我们可以推定它的年代啊是宋吴到西晋时期。这听着是不是越来越带劲了啊？意思就是说，眼下这座上方高等级贵族大墓不是东吴，
就是西晋时期的，哎，不得了吧？啊，但是先别着急兴奋，因为更带劲的还在后头。很快就有专家提出啊，这座大墓是且只能是东吴时期的，这可就让人浮想联翩了啊。那么专家为什么如此笃定？啊，这座大墓的墓主人又会是什么人呢？咱们下节说。东吴时期的高等级大墓还会有哪些意想不到的发现？一一排查，最终能否解开墓主人身份之谜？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通过上方大墓甬道出土的六国时期的青瓷碎片，专家们把对大墓的年代范围缩小到了东吴到西晋时期。接着很快就有专家提出了，这座大墓不可能是西晋时期的。为什么这么说呢？来，把时间拉回到公元279年，那一年晋武帝司马炎的大军强渡长江，吴末帝孙皓反绑双手出城投降，东吴就此灭亡了。此后西晋王朝统一中国，定都洛阳，南京不再是政治中心。您想啊，在等级制度森严的古代中国，怎么可能再到南京修建如此规模庞大的高等级墓葬呢？这种级别的工程只有在东吴政权尚存的时候才有可能实现呢。也就是说，眼前这座上方大墓的建造年代只能是三国时期的东吴。到这一刻，专家的兴奋之情都已经压抑不住了，啊，这个溢于言表了。东吴时期的高等级孙家坟，还能有哪个孙家呀？就在这个时候，让专家们更加兴奋的发现出现了。您瞧，这是在墓葬棺木下头发现的一些大型石座，石座两头凿刻有老虎的形状，上为虎头，硕大威猛，下为虎爪，矫健有力。这些虎形石座，专家推测是放在墓棺下头的殿棺石，也叫棺座。关键信息来了，这种棺座在东吴时期只有极少数高等级墓葬才会使用。您看这个，这是东吴时期朱然家族墓的棺座。朱然家族墓虽然也是高等级墓葬，可是它的棺座比起眼下这座大墓的棺座，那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儿。朱然墓目前考古发掘的啊，这个墓主身份明确的啊，这个身份地位最高的啊，这个宋吴时期的贵州墓，因为这个朱然是孙吴时期的这个左司马啊，右军师，这个丹阳侯啊。那么上方大墓不管是规模还形制结构远远超过他，所以就此而言啊，这个上方大墓的墓主人身份啊，肯定要远远超过这个朱然。墓主人身份要远超朱然这样的权臣名将，那还能是什么人呢？结合孙家坟的传说以及整座大墓的规格，专家推测墓主人极有可能是皇室贵族，甚至不排除是某位帝王本人的可能。发掘进行到这一步，墓葬尚未出现带有墓主人身份信息的物件，考古专家们决定把关注重点暂时转移到历史文献之上，看能不能找到相关线索。虽然严格意义上来说，孙坚和孙策并不是东吴真正的帝王，但是其身份与帝王无异，专家们决定就从他们的史料开始入手。先来说孙坚，孙坚是东吴政权的先驱者，也是孙权的父亲。公元192年，他在跟刘表作战时阵亡。据《三国志·吴书》记载，坚轰还葬曲阿，这个曲阿就是江苏丹阳的古称啊。也就是说，孙坚最后安葬在今天的江苏省丹阳市，这距离眼下的上方大墓有将近100公里呢，孙坚也就排除了。孙坚去世之后，其长子孙策掌权，孙策骁勇善战，人称小霸王。公元200年，孙策在丹徒狩猎的时候被袭身亡，文献当中并没有记载孙策的具体葬地，不能确定跟眼前的上方大墓有没有关系，孙策只能待定。孙策临终前把自己的大位传给了弟弟孙权，孙权执掌东吴权柄52年，直到公元252年病逝。《三国志·吴书》记载，权轰时年71，谥曰大皇帝。秋七月，葬蒋陵。蒋陵在哪儿啊？南京东郊梅花山呢？好，孙权也排除了。孙权病逝之后，他的第17子孙亮登上了皇位。后来，孙亮在政治斗争中落败，被孙琛废为会稽王。
公元260年，孙亮在被押送去往福建封地的途中去世。《三国志·吴书》记载，吴故少府丹阳代勇迎亮丧，葬之赖乡。这赖乡又是哪儿呢？据专家考证，应该在南京南郊至江宁牛首山一带，距离眼下的上方大墓仅20公里。据此有人提出说，这座上方大墓有没有可能就是孙亮的墓葬呢？这话刚说出来就被否定了，怎么可能嘛？孙亮是在政治斗争当中身死的，这种情况下怎么可能厚葬？怎么可能有人为他建造一座如此高等级的墓葬呢？排除。咱们接着往下。孙亮被废，孙修被扶植上台，成为了东吴第三位皇帝。公元264年，孙修去世，谥号景皇帝。再来看《三国志·吴书》的记载，孙修葬定陵。这个定陵是在这个今天的安徽马鞍山的丹徒的洞阳啊，这个地点啊，而洞阳这个地点跟我们江陵的上坊这个地点啊，这个地理空间差别太远，所以这个上坊圣武大墓不可能是吴景帝孙修的定陵。孙修也排除了，那就是最后一位了，孙皓。孙修去世之后呢，孙皓被扶上皇位。公元280年，西晋大军兵临城下，孙皓反绑双手出城投降，东吴覆灭，孙皓被送往晋都洛阳。公元284年，孙皓在洛阳去世，《三国志·吴书》记载，5年，皓死于洛阳。据专家考证，孙皓葬在河南洛阳的北邙山。洛阳和南京那不用说，相隔千里啊，所以孙皓应该也不是上方大墓的主人。好吧，咱们现在整个的来捋一捋，除了缺少记载的孙策，历代吴国掌权者的墓葬都给排除了，那么有没有可能这个上方大墓就是孙策的墓葬呢？为了验证这个想法，专家们再次翻检古籍。一面说功夫不负有心人，还真找到了一段关于孙策墓葬的记载，说策薨，权统事于将兵赴丧，遂留吴。意思就是说，孙策死了以后，终于带着军队去奔丧，于是乎就留在了吴。也就是说，这个吴就是孙策的安葬地呀。那吴又在哪儿呢？专家推测，这个吴应该指的是孙策的治所吴郡，也就是江苏的苏州。得，孙策也给排除了。闹了半天，怎么回事？难道是方向错了吗？上方大。专家在这座大墓的后室发现了盗洞，之所以没有怀疑是盗墓贼干的，是因为盗墓贼没有必要打碎啊，要么盗走，要么就觉得不值钱不带嘛，啊，打碎干嘛呀，是吧？这费这么大劲。那么墓主人要真是失势的皇室贵族，那又会是谁呢？下集说。一尊青瓷魂瓶为解开墓主人身份提供了怎样的线索？薄葬盛行的东吴时期，墓主人缘何得以厚葬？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通过排查，上方大墓的墓主人应该不是东吴时期的某一任帝王，而是某位失势的皇室贵族。那么又会是哪一位呢？考古专家们很快就展开了新的讨论，就是关于这个江陵上坊圣吴大墓的墓主身份啊，现在学术界有争议啊。一种观点是我们发掘者提出的啊，他可能是孙皓晚期的一个宗室的王和他的两位王妃。那么还有一种观点啊，认为这个墓主啊是这个吴少帝啊孙亮时期的一个权臣啊，叫孙俊啊。先来说孙俊吧，这孙俊是孙权的侄孙，也属于东吴皇室成员，并且他深受孙权的信任。孙权临终之前，孙俊受托为辅政大臣。公元253年，他和东吴少帝孙亮合谋，除掉了权臣诸葛恪，从此呢，在吴国大权独揽。但是好景不长，仅仅过了3年，他自己也得病身亡了，年仅38岁。据《三国志·吴书》记载，
发孙俊官，取其印绶，着其墓而埋之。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孙俊的墓葬被捣毁，尸首被拖出墓葬，随意掩埋了起来。您听，墓葬被捣毁，这是不是挺符合满地青瓷碎片这个场景呢？不过问题是，根据墓葬内出土的骨屑和人牙来看，墓主人没有被拖出墓葬啊，这一点显然不符合呀。虽然因为南京是酸性的土壤啊，这个墓主的遗骸保存的不是很好，但是我们仍然在墓内啊发现了一些啊这个骨屑以及两枚人牙，那么就可以证明啊这个墓主啊这个遗骸仍然在墓内。那要不是孙俊，难道是专家提到的另外一个可能吗？孙浩晚期的一个宗室的王，你别说，这个可能性确实更大。您看啊，这么一件物件，这是墓葬里出土的青瓷魂瓶，通高50厘米，分罐体和楼阁。魂瓶的上部有四个方形亭阁，雕塑精美，釉质通透。专家说了，这件器物可以帮助我们进一步锁定墓主人身份。这个像上坟圣吴大墓啊出土的这件这个青瓷魂瓶啊，尤其是啊它的这个对这个魂瓶的上部啊，它有四个啊这个亭阁啊，这种形制的啊这个魂瓶在南京及其周边地区啊主要流行于孙浩的晚期啊至西晋时期。那么再考虑啊这个南京在孙吴时期作为都城的历史，我们可以进一步的啊把上坟圣吴大墓的年代锁定为孙浩的晚期。也就是说，上坟大墓的墓主人应该就是东吴末代皇帝孙浩所分封的某一位亲王。好，咱们不妨用排除法再来推测一下。根据《三国志·吴书》记载，孙浩在位期间先后五次分封了皇室亲王。公元264年，吴景帝孙休去世，孙休的侄子孙浩继位。孙浩继位后没有几个月，就册封了吴景帝留下的四个儿子。从文献记载的线索上看啊，所封的，这个吴景帝孙休的四个儿子啊，有两个儿子啊，都先后被孙浩追杀。另外两个儿子虽然文献没有明确的记载，但是我们认为啊，可能也这个不得善终。照这么说，吴景帝孙休的四个儿子可以首先被排除了。在第一次封王之后，孙浩又进行了四次分封，先后共册封了33位皇室亲王啊。这33位都是孙浩的亲儿子。当然，虽然儿子多，难免也是亲疏有别的。秋九月，改封淮阳为鲁，东平为齐。注意这两个字啊，改封，这说明什么呢？说明在孙浩诸多儿子当中，只有鲁王和齐王是被二次加封的亲王，可见孙浩对他们的宠爱。接下来就好办了，二选一，谁会是上方大墓的主人呢？很快，鲁王也给排除了。据《晋书》记载，率其伪太子瑾、瑾弟鲁王潜等21人造于垒门。就是说，当晋国大军打到南京的时候，孙浩带着太子孙瑾以及鲁王等20位亲王向晋国军队投降了。这说明什么呢？说明东吴灭亡的时候鲁王还活着呀，那他就不可能是上方大墓的主人了。到这一步，关于墓主人的推测总算是有了一个答案，他便是备受孙浩宠爱的齐王。那么我们推测上方孙吴大墓的墓主啊，既有可能是这个孙浩晚期的一位宗师之王和他的两位王妃。那么如果这一观点啊是成立的话，那么我们认为啊，在孙浩的诸王中，受孙浩宠幸的齐王的可能性最大。说到这儿，有观众可能会问呐，东汉末年连年战乱，民生凋敝，曹操掌权之后便提倡薄葬，这一风气几乎贯穿了整个魏晋。那这东吴时期的上方大墓为什么可以如此奢华？就因为齐王特别受宠吗？非也，这事儿啊，纯属东吴这位末代皇帝孙浩的个人风格。孙浩上台之后，一改孙权留下来的简素家风，那生活作风
穷奢极欲啊。根据《三国志·吴书》记载，孙皓执政期间为修皇宫，那是穷极技巧，工艺之费以亿万计，宫内建筑那更是饰以珠玉，所费甚多。根据考古发现啊，这个孙皓时期的这个墓葬的啊规模啊，比孙武早中期的墓葬的规模普遍比较大。那么尤其是文献记载啊，孙皓那么比较好大喜功啊，那么比较奢侈。那么上坛圣母大墓作为孙皓时期的一个王，它的规模这么大啊，结构这么复杂，可能跟这个啊这个时期的啊这样一个特殊的这个时代背景有关系。到这一步，整座大墓的发掘工作也基本就告一段落。大墓先后出土了青瓷魂瓶、青瓷祭月群俑、人面纹瓦当、金指环等珍贵文物，总共是170多件，另外还出土了600多枚铜钱。跟随考古专家们的步伐，通过这些珍贵的文物，我们得以穿越1700多年的时光，回到东吴的市井宴乐和山水之间，甚至感受到了东吴皇室的气度。这或许就是考古的魅力啊！好，今天节目就是这些了。关注栏目官方的抖音号和微信公众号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您不仅可以观看往期精彩节目视频，还可以参加各种线上线下的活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了。